是不是喜欢小米粒儿？对呀、啊。完了，小米粒儿咋的了？嫁给别人了。啊，正好嫁给田笨笨。田笨笨他爸多有钱呢，在海边买个别墅，国家政策又放开了，他俩使劲生孩子，哇哇哇生，生完了以后两人相亲相爱，大海边上。你咋办？我爷爷小米粒儿，我是不是太惨了？惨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失去自由。铁门啊，铁窗，铁锁链，我在牢中想亲人。小姨夫爷爷，你别唱了，行不行？亲人啊，亲人，别唱了，不能见。别唱了，你别唱了，小姨夫爷，你别唱了。我换个方式行不行？什么方式？我拿根绳啊，我拿根绳给他绊倒了，完了，我拿脑袋磕地上，就让他把他门牙磕成四颗，行不行？那不行啊，那就不能判刑了，你就拘留15天就够了。没事，我解气了，我不怕。你爷爷呢？你爷爷饿15天，从远处一看，一根竹竿上面插个枣，咋还越来越小呢？晒的都脱水了。那个，你先等会儿，先别说我爷爷，小米粒呢？小米粒是不是又嫁给田笨笨了？没有，这回没有。小米粒对你还是真挚的爱。啊，你不进去了吗？小米粒一想，难过、痛苦，完了就去游泳去了。啊，那他是高兴啊？高兴啥呀？他不会游泳，呛着了。然后，一个好心的渔民从这儿经过，把他救了，他俩相爱了，从此度过了一生。那这个好心的渔民是谁呀？好心的渔民不知道是谁，反正就掉四颗门牙。大旗子呀，那不我磕掉的吗？哎，对了，大旗子不有大美吗？大美在小米粒面前还美吗？大旗子移情别恋，小米粒以身相许，俩人过上了，他在海边上买个别墅。哎呀，你怎么办？